新泰妍全新单曲《月亮女神》造型再度惊艳歌迷，不只拥有一副好歌喉，更是南韩演艺圈内刺青爱好者，全身上下有多达7个刺青。而韩星爱刺青虽然不是新鲜事，但多数走小而美的文青路线，因为这门艺术在南韩并不合法。한국은전세계에서타투가불법인유일의국가입니다。根据南韩法规，只有专业医疗人员能合法刺青，一旦触法，最高可处5000万韩元罚款，相当于新台币116万，情节严重还可能坐牢。사법부는자꾸전과자라고벌금내라그러고감옥가라그러고그러니까이친구들이꽤오래준비를해서在南韩有多达50000名刺青师游走法律边缘，私下接客或干脆移民海外。不过如今随着南韩大选将近，刺青合法化议题再度浮上台面，更成为吸票机，候选人纷纷祭出相关政见，吸引年轻选民支持。目前民调持续领先的在野党候选人李在明推估刺青产业能创造10亿美元的产值，也承诺将推动刺青合法化。이게그냥공약이빈공약이아니라정말로이렇게지켜질수있는끝까지이제쭉가서정말로이제합법화가되기를바라고있죠사실받는사람입장에서받는사람은처벌을안받지만이렇게해주시는분들은이렇게처벌을받잖아요그러니까받는사람입장에서도조금찝찝한부분이있거든요그래서응원하고있습니다而根据南韩媒体调查，在30到40岁的年轻族群中，有多达300万人曾经尝试或有刺青。不只是艺术，更是世代文化，也难怪刺青除罪成为大选的另类政见。三立新闻华讯报道。